咦，这么多珍稀的文物与画作，这究竟在哪里呢？其实就在你我生活的都市当中，坐落在总统府斜对面重庆南路上，有一间财神会馆，供奉着佛教中的护法，当今众生最有因缘的财富财神。这尊财神是由尼泊尔国宝级的工匠细致打造，并恭请大人颇且开光，甚具威力。数年来，许多善信前来财神会馆供花灯，求财富财神加持水，祈愿福报增长，身体健康，家庭美满。财神会馆中除了供奉财富财神，也供奉着财宝天王。财宝天王身后有一幅难得一见的天铁唐卡。天铁有多种解释，有一说认为天铁就是天上掉下来的金属，称为天铁，其实也就是陨石。古人认为从天上掉下来的物品带有天官赐福之意，把天铁做成佛像更能保佑大众，所以做出这一幅特别的唐卡。中间主尊是财宝天王，旁边是他的护法等，每一个神像造型各异，为祖孙三代共同打造而成，拥有近400年的历史。另外，财神会馆内也有从印度、尼泊尔、不丹等世界各地收藏来的佛教精品文物，铜制佛像、沉香、念珠及其他顶级古稀珍宝。其中令人注目的是南摩第三世多杰羌佛的北极冰窟熊 3D 立体化，栩栩如生的北极熊好似置身北极冰窟里。走上二楼，映入眼帘的雄伟的莲花生大士曼达拉，此为莲花生大士乌金净土的宫殿平面图。二楼的空间有恬静雅致的沙发雅座，平日不定期举办读书会与讲座，让大众在繁忙的工作生活下吸收新知与放松。欢迎大众前来财神会馆礼敬财富财神，增长福报，财源广进。